然后我有一个孩子哦，每次在家睡觉的时候，一时一时他会打呼哦，为什么啊？所以有很多家长会觉得他的小朋友打呼是一个很正常不过的事情，其实不是。那小朋友为什么会打呼呢？其中一个原因可能是就是他的上颚骨会比较窄，当上颚骨比较窄的时候，相对来说他的鼻腔的空间也是会比较窄小，也会导致鼻塞，所以小孩子会开始用嘴巴呼吸，那晚上睡觉还就会开始打呼。那如果小朋友有这些症状，久而久之后，他就会出现，可能会影响到他的睡眠质量，然后慢慢就会出现影响到他的注意力，可能上课有点不专心，还有更重要的是可能会影响到他的那个面部发育。那当然小朋友打呼也不是一直都是跟牙齿有关的，也有可能是小朋友自己本身脑体偏大，或者是一些鼻炎的问题。那如果你的小朋友有长期打呼的习惯呢，最好是可以让医生来评估一下。